今天老妈又要带我们出去混了，她要带我们去参观一家波士顿的私人博物馆。这间私人博物馆名为伊莎贝拉·斯图尔特·加德纳美术馆，它的主人是位女性。伊莎贝拉出生于纽约，自小便学习了艺术、音乐和舞蹈。少年时期和家人一起搬到巴黎，17岁时伊莎贝拉来到意大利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她在米兰观看了一家收藏家收藏的文艺复兴画作。这一次参观对她的一生产生了巨大的影响，自此她便暗下决心，今后一定要建一所类似的房子，供人们参观和感受艺术。后来她所走的每一步都在向这个目标靠近。这间博物馆不像纽约和华盛顿的那些博物馆显山露水、气势撼人，而是不动声色、暗自绽放。纽约的那些私人博物馆背景大多是豪门巨富，他们将艺术品收藏作为业余爱好，而伊莎贝拉没有这样雄厚的财力，她把这间博物馆视为她毕生全部的事业，所以为了倾尽全力收藏作品，甚至不惜为此节衣缩食。这听起来似乎有点心酸，不过你别以为这样的博物馆只是一些敝帚自珍的小玩意儿，你只有看过了才知道主人为他所做的一切都是那么值得。展馆本身已经是无与伦比，其间收藏的作品更是精彩绝伦，堪称私人博物馆中的翘楚。伊莎贝拉经过不懈的努力，将波提切利、拉斐尔、提香等人的大作收入囊中，其中最重要的杰作便是提香的《杰夺欧罗巴》，既是加德纳博物馆的镇馆之宝，又被誉为整个波士顿最杰出的艺术作品。正是出于对威尼斯艺术的热爱，伊莎贝拉在建造他自己的博物馆时，不惜一切代价想要在波士顿还原出一座原汁原味的威尼斯建筑。为此他亲自监督施工，而且有意将部分细节做得不那么严整对称。不仅如此，博物馆最绝妙的设计是中庭那个被玻璃覆盖的花园，阳光从庭院的玻璃天顶射进来，照进四周围绕着的展厅里，让艺术品在自然的光线中展开。当时美国的博物馆都是神殿式的阴冷建筑空间，它被伊莎贝拉视为陵墓，所以她要让自己的博物馆四季鲜花开放，阳光明媚，这样的设计在美国也是首例。看完博物馆照例是要去搓一顿的，吃了几天的西餐，我们这些中国胃还必须要吃一顿中餐来解解馋啊。